当你劳累一天躺在床上时，不妨刷一集沉浸式雪地露营，它是深夜失眠的终极伴侣，亦是炎炎夏日的解暑神器。赶紧拿好你电量55%左右的手机，找个最舒服的睡姿躺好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主题吧。在寒冷且遥远的阿拉斯加，整片森林都被挂满了雾凇。此时艾伦正举步维艰地穿梭在林区之中，行走至一片空旷的地带。寒冷的环境迫使他就地停留，打算就在此处安营扎寨，来迎接一场极寒的露营之旅。用雪铲将表面的雪层清理干净，尽可能得到一块较为平坦的空地。随后艾伦拿出带来的折叠帐篷，将它快速支棱起来，4个角落再依次打入地钉固定牢靠，这下就能防止风雪太大吹飞帐篷，搭建好今晚睡觉的地方。他提着手锯走向一旁的森林，寻得了一棵被积雪压垮的松树，将树干上的树枝全部劈砍，便可把它们全部带回营地，用于充当隔绝地面的床垫。随即再把带来的毛毯铺上去，今晚便有了一个舒适的平躺之地。而后考虑到帐篷内部的密闭性，底部接触地面的区域还需用积雪覆盖，从而保证不会有寒风灌入。解决了帐篷漏风的问题后，艾伦把带来的便携式壁炉给组装起来，将其安置在床铺前，提高热能的使用效率。待他将烟囱给安装好，趁着天色还算早，当务之急就是收集取暖用的干柴。而森林里最不缺的就是木材，尽管都已经被积雪所掩盖，但还是让艾伦寻得了一棵干枯的松木，将表面繁杂的树杈全部劈砍掉，接着只需选择一部分切割，便能把它扛回营地。不过为了方便给壁炉添置柴火，还需把它们切割成一小段，最后再劈砍成碎柴即可。待他把干柴全部劈砍成碎块后，艾伦麻溜地将壁炉给点燃，让冻得麻木的身体得到一丝缓解。此时天色也逐渐暗了下来，他拿出带来的灯带，把它们一圈圈地围在帐篷中，起到照明的同时，也能给屋内增加些许氛围感。直至肚子发出阵阵警报，艾伦拿出带来的新鲜鲈鱼，这是他上周在峡谷徒步时在湍急的河流中钓到的。虽说已经过去了1个周的时间，但他一直都没有舍得吃。给其进行简单的掏心掏肺后，将鱼肉放进包装袋中，撒入各种调味料以及面包糠，充分搅拌均匀，便可起锅烧油开始烹饪。待鱼肉煎炸至表面金黄，将其盛出备用。用锅底油再煎2块面包片，最后搭配上奶油以及各种蔬果，一份色香味俱全的晚餐就制作完成。艾伦也如愿以偿地品尝到这美味的一餐。吃饱后，他打着灯来到屋外，又收集来一根枯木，为今晚过夜做好充分的准备。给壁炉添置满满的干柴后，艾伦铺好晚上睡觉的睡袋，便舒舒服服地钻进睡袋中休息，为明天的旅途做好准备。